好，总之呢，我就叫 EQ 猪。然后我现在是差不多刚进音乐产业，差不多1年。其实我还算是一个比较偏新手的，就是小朋友这样子。写和声，然后做和声、唱和声，或者是演唱会和声。那这是我其中一个比较喜欢的。然后教唱歌也是差不多快1年，然后还有在词曲公司写歌这样子。对，差不多这就是我。还没有毕业，所以就是现在还在回去学校把剩下的学业给它完成。小时候就有听过这首歌了，在家里面的车上，莫名其妙突然放了超级多的那种校园民歌，特别是我妈跟我阿姨，他们就会很喜欢唱。不要问我从哪里来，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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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类这种，一直都记得这些旋律。所以其实那时候第一次听到说要唱《风中的早晨》，我就想说，哦，怎么会来唱老歌？再加上又是 Lily 来唱，它就会变成又有一点那种 R&B 的味道在里面。那如果我来唱和声，那我就要唱一点 R&B 的元素进去。华语音乐跟其他的语言其实有一个非常明显的地方，就是在韵脚。你就要讲到语音学这东西了，因为本身我也是语言相关的科系出来，所以就像是我们在学英文的时候 KK 音标它的韵母就可能有10几个 O 这个声音就会变成 O 之类的声音，所以他们在 O 的声音就会有很多种。可是你看中文它就是 O 没了， U U R O A， 顶多还有那个复韵，就是安 n an on 啊 a 之类的声音。韵脚这些东西，中文华语这东西是比较限制的，做出歌曲我们人声唱出来的样子其实限制会比较多，所以难度会比较高。再加上其实我们讲中文的时候会有1声2声3声4声，其实要唱歌的时候就不会有那种比较像是重音的感觉，因为我们全部都跟着歌的这个旋律在跑，不会像英文的诠释的选择可以这么多。所以其实我觉得在华语流行歌里面，其实要写出好听的歌是比英文歌还要更难的。接触音乐是小时候我外公就会放一些那个邓丽君的歌，什么美酒加咖啡之类的，所以那是刚开始第一次听到流行歌。到学校以后会学一些基础的乐理嘛，但是真的开始喜欢上音乐其实是在国中的时候。那时候学校有一个流行歌唱比赛，但它是只能唱英文，因为要考验大家英文能力，所以我就去试试看，就去唱了这个 Adele 的歌。英文歌怎么那么好听，他们的变化可以这么多，就觉得就从此就喜欢上音乐这条路。到国中这段时间，我还有在可能就是弹古筝啊，就是比较像是古乐的东西。所以其实我真正接触音乐的，比如说乐理或者是实物，其实都是在国乐刚开始。到大学以后，我是某个契机就开始喜欢上 R&B， 就开始去真的在接触流行乐。对啊，所以其实一路上来都是因为接触流行乐跟国乐，所以才会喜欢这么多的不同的曲风。就是最近的事情啦。其实音乐对我来说还是一个兴趣，慢慢即将变成我的生活工具，就吃饭用的东西。那我刚开始决定真的要投入到这个产业，想说就是放手一搏来当音乐工作者的时候，其实是差不多2年前。那个时候我刚上大3，我难道一辈子要走语言吗？我这样对人生好像不负责耶。那我就来看看说，如果我今天真的要在放文系毕业以后要做什么事情，我想一想就觉得没有什么想做的事情。想做的事情是什么？是音乐。那时候就休学，然后就可能出去看看不同的文化，就做自己的事情，就发现说，音乐是我真的可以走的路。也是因为一些契机，再加上那时候莫名其妙超外向的，就认识很多音乐相关的朋友，各种案子就是因为透过朋友就可以来做做看。再后来又得到一个可以教唱歌的机会，所以就拿来当吃饭的工具了这样子。其实现在的生活我已经很习惯每天都是跟音乐相关的。以前我可能会觉得以后可以天天做音乐该有多幸福啊，就是每天都梦想着哪一天假设真的可以当个什么词曲作者，为什么谁谱曲，那我就觉得那我超帅。那现在就是会觉得说不管做到哪一个工作都会觉得很知足，不管是和声啊，或者是真的当这个 main character，我有在挣扎，觉得说我以后应该要先专注在幕前还是幕后，但后来我发现其实这2个东西并不冲突，我都会有他比较喜欢的元素在里面。比如说创作这个东西，脑子突然就冒出一个什么奇奇怪怪的东西出来，是一件很神奇的事情。表演我觉得它吸引人的地方是在于你在台上真的把你的情绪带给观众的时候，
观众给你的反馈是非常的满足的，从之中得到的满足点不一样，所以当然就热爱的点不一样，所以都喜欢这样子。短期的小目标当然就是希望写的歌会有人买对，就是因为其实千词曲公司看到很多前辈都是被一个什么超级有名的歌手拿来直接唱，哇好厉害哦，特别是就是那种小时候听过的歌手现在竟然在唱身边的人写的歌，我觉得这件事情就好帅，就觉得很希望可以去尝试看看可以做到，对啊，所以这是短期目标，但长期目标当然会希望可以试试看就是做自己的专辑吧。我必须得说我现在还在经历这个事情，那就是时间管理。以前可能需要上学或者是比较像是正常的上班时间的一些工作之类的，我会需要因为有这些限制，所以去规律的生活，规律的吃饭，规律的写东西，规律的完成各种工作或者是任务。在音乐产业就会需要极度的自律，才有办法完成自己想做的事情，而不是单靠设定目标，而是其实实施这件事情会需要很多的心理上的克服吧。像是我现在就会觉得累积自己的 demo 这件事情是一个我会需要努力再努力的事情，一年说不长就它不会长，但它也不会是一个短的时间，所以我这样子一年回头看，发现其实并没有写这么多歌，会变得很焦虑，觉得说难道我这一生就要这样了吗？就是我还是一个非常的就是情绪化的人，就觉得如果我这辈子只能写这么少的歌，那我要怎么成功？然后就会觉得说好吧，那我好像需要再努力一下。那我觉得其实看到身边很多真的有就是经过几年的努力就可以看到他现在比较闪亮的样子的人，其实在刚开始遇到他就是一个非常自律的人。时间管理好像比自己拥有足够聪明还更重要一点点。对啊，风筝的早晨它是 one take 嘛，我首先第一个印象就是哇我去年好瘦哦第二点就是我会发现说有发现自己有进步诶，在唱歌这一方面，那也有发现这个风筝的早晨这首歌它是一个很有弹性的歌，它如果想要用各种不同的曲风去诠释都是可以的，会比很多其他的歌还要来得好去做诠释。比如说这一次的这个表演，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很轻松的形态呈现给大家，不是对这首歌很熟悉的人第一次听到真的可能会听不出来它是以前的歌曲。最明显的一个地方在于，我觉得现在的我们在写音乐更不会着重于先写词再写曲这件事情。我觉得以前的人感觉就是会超级专心在把词这件事情做得非常的细致，比如说风中的早晨，就想说就是如果平常要讲不会说早晨是风中的早晨，而是就是宁静的早晨，快乐的早晨，悠闲的早晨，就是很白话。这个东西在现在的歌曲里面比较少见到，但是以前是真的超级多，在写新诗一样，就会觉得你听一首歌是在听新诗而不是听歌。现在的流行音乐其实更多都是在帅不帅，那节拍有没有就是到位，重低音有没有轰轰轰这样子，那大家的听感都会觉得说比较帅的歌他们会比较喜欢听，因为多少还是会觉得说去喜欢国外的歌是一件大家都会做的事情。以前的人可能就喜欢什么 Mariah Carey 啊 Michael Jackson， 就会觉得他们都很敢把这些不一样的乐理的内容放到歌里面来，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感觉就是一种创新，从很久以前那种传统的歌谣加入了一些不同的，我突然改一个调，不再只有五声音阶，甚至把调式改了一下，那就会整个听感会不一样。华语的以前的歌真的是会让人觉得可以一听再听，也不会很腻。词这件事情是不同的时候回去听会有不同的感受。听过小时候国文老师有讲过说，他年轻的时候读了一首诗，觉得是什么样的心境，钓鱼的一个什么渔翁，已经40岁了再去看那首诗，就会觉得哇，真的感受到那个作者本身心境的沧桑感。所以其实我觉得华语的歌曲里面最让人觉得会感触极深的东西应该是在词上面，所以其实更多可以去欣赏他们的词。
可能现在年轻人像我自己就会有一些迷惘，比如说不知道未来到底要干嘛，或者是给自己一个交代的感受。80年代也会有年轻人，就是现在的前辈们，他们年轻的时候也会有这样子的想法，看别人的心路历程一样去借鉴。我觉得是唱华语歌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在唱的时候，我们的强弱的变化会是比华语以外的这些歌还要再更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如果想要学细节的话，是必须要学华语歌的感觉。对啊。